知道中国正在正受一场考验。但是我想告诉你们，我们一直陪着你们。我希望疫情可以尽快过去。加油武汉，加油中国。中国和土耳其永远是朋友，我们的心永远和你们在一起。我相信你们一定能战胜疫情。中国赢则世界赢。加油中国，加油武汉。大家好，在过去的几个月里，我们的心都被你们占据了。很难想象你们正在经历什么，希望你们早日康复。我们的心和你们在一起，我们为你们祈祷。中国加油，武汉加油。以防护保护自己，待到疫情消散后，再聚春暖花开时。命运与共，共克时间。让我们用歌声为中国加油，为武汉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五星红旗迎风飘扬，胜利歌声多么响亮！歌唱我们亲爱的祖国，重新走向繁荣富强。歌唱我们。